后剩一点点，每天进步一点点。白噪音能帮助你睡得更好吗？舒缓的声音可以让人放松，但白噪音能帮助你睡得更好吗？抽象静态内衬背景，良好的睡眠对于最佳健康至关重要。据美国国家心肺血液研究所称，睡眠不足会影响一个人第二天的情绪和注意力，并且与更大的慢性病风险有关。许多因素都会影响睡眠，从一个人的放松习惯到他们的环境。但是如果噪音有时会导致睡眠碎片化，那么一些人将白噪音视为一种潜在的解决方案。从理论上讲，这种低沉的嗡嗡声可以帮助掩盖干扰睡眠的有害噪音，从而帮助人们入睡。然而研究表明结果喜忧参半。那么白噪音真的能帮助你睡得更好吗？我们请教了专家，什么是白噪声？美国睡眠科技公司 Nanit 的临床研究副总裁 Natalie Barnett 告诉 Live Science， 白噪声是不同声音频率的混合体，听起来像电视或无线电的静电干扰，它以相同的强度组合不同频率的声音，因此耳朵感觉它是稳定的或均匀的。把它想象成类似于白光，它看起来是白色的，尽管它包含不同颜色的混合。白噪音可以帮助人们睡眠吗？一些研究表明，白噪声可以改善睡眠的某些因素，但它们通常很小，而且有很多变量可能会使结果变得混乱。例如睡眠医学杂志2021年的一项研究对居住在纽约市嘈杂街区的10人进行的一项调查发现，白噪声有助于掩盖环境噪音。参与者报告了睡眠质量的改善以及入睡所需的时间。神经病学前沿杂志上的另一项2017年研究发现，白噪声使人们从关灯到进入第二阶段睡眠之间的时间缩短了38%。然而睡眠质量并没有改变，而且该研究仅基于18人。出于这个原因，内华达大学副教授 Jinian Kim 告诉 Live Science， 目前还不清楚白噪声是否真的能减少某人入睡的时间或改善整晚的睡眠质量。许多研究检查了小样本的影响，结果非常不一致。他说，睡眠质量的客观测量，例如使用多导睡眠图测量脑电波，与睡眠质量的主观测量，例如自我报告的睡眠时间之间也存在问题。一些研究使用问卷调查睡眠质量和持续时间，并报告了白噪声减少频繁清醒期或增加睡眠时间的积极影响。Kim 说，但其他关于多导睡眠图测量的研究显示没有效果，甚至睡眠碎片化增加。最终需要进一步的研究来确认白噪声是否可以帮助睡眠，然后才能将其作为助眠剂进行推广。睡眠医学评论杂志2021年的一篇评论得出结论，即使未来的研究最终证明白噪声有助于睡眠，但仍有许多未解之谜，需要做更多的研究来了解起作用的机制。巴内特说，有几个未经证实的假设。一种可能的解释是，白噪声会改变人对声音的敏感度，白噪声可能会提高听觉阈值水平，因此强烈的听觉刺激大脑皮层和扰乱睡眠的能力降低。Kim 说，另一种理论与白噪声镜像脑电波有关，具有特定频率的声波可能具有促进睡眠的特性。Kim 说，例如波 0.5 至4赫兹，类似于深度睡眠阶段产生的脑电波。Barnett 说，如果白噪声确实有助于一个人入睡，那可能是因为他们的大脑将它与睡眠联系起来。白噪音可以成为一种睡眠联想，这意味着当有人听到白噪音时，就表明该睡觉了。他说，当他们晚上醒来时，他们听到白噪音，就知道他们需要回去睡觉了。根据 JAMA Otolaryngology Head and Neck Surgery 杂志2018年的一篇评论，虽然白噪声对大多数人来说是安全的，但对于耳鸣的人来说可能会有问题。噪音也只是影响睡眠的因素之一，环境的其他方面和夜间作息也会产生影响。谢谢大家，谢谢。我们下期再见啦。